喂，你好，我是金公公这里亲戚到后门的二楼的房子的，通风真的很好呢，这个窗口，然后这个书桌，然后这里有衣柜、冰箱、微波炉。这边有空调，这小衣柜也有，进来的嘛是个鞋柜，镜子也有，这里有密码锁有呢。那么卫生间怎么样？这里厨房那么大的厨房，还有这个水池呀，水呀怎么？怎么这么大？然后这个一个洗衣机，卫生间真的很大，卫生间的小窗口通风好，马桶、洗脸台、卫生间超级大，龙头在这里。在房间里这样再看，我是金公公，